大家好，我是机械校37号陈信荣。我今天要画的是半剖面视图，然后我要先画一个跟前视图一样。接下来的话，折断线的地方，这个就是跟上次图一样的轮廓。然后我们现在要做剖面，画同心线。接下来，右半边的右半边是这个位置。好，现在中心线画好了，然后因为左边它是轮廓，所以原本的虚线要省略掉。可是右边因为它切过了，所以原本的虚线就会变成实线。你现在要把实线画上去。再来一个准备，右边的实线没画掉。先别东西有带过来吗？班长，先别东西带过来吗？照这，照这。没有钱啊？那点名部嘞？照这。接下来把所有的线条。要把右半边的实线看得到的地方画出来了，然后我们现在要做那个剖面。还没擦掉呢，刚刚死掉的地方没擦掉。最后再压这个地方啊，忘啦。我们该比的地方要把它擦掉。这里吼。擦到那个中心线，不要再过去，中心线那边要擦掉。这里。对。好。好，我们现在要画剖面线，要画剖面线。然后剖面线进去是3 mm， 距离大概隔3 mm 画一个。来啦，把这些东西收一收，这么快，快点哦，不然你们等下不用回教室打扫。值日生先来开吧，其他人都多快，马上收拾点东西，记得阻止自己带回家。不用完成的，继续打下。可以对折哦，自己怎么收阻止自己。你们要开始画。然后不要听到有人讲话的声音，收东西不用讲话，这么快。现在还有50秒可以收，剩下45了，还有40秒。然后我们画好了，要开始下重。
然后完成我们半剖面式头。